表姐，对不起，我知道你很难过。好了，你不要再叫我表姐了。我可以接受一个抢走我心爱人的情敌表妹，但是我接受不了一个一直在欺骗我的伪善表妹。现在跟季振宇在一起，他必然以为会挖到一个巨大的金矿，肯定一脚把你踢开。最重要的是，他还马上就上了季振宇的床。别说了，行吗？你现在最后的机会，你可以把真真给我娶回来，要不然你就别回这个家。我必须去跟爸妈把这件事情说清楚。哎，你去干嘛呀？你现在不是越抹越黑吗？我给行动发短信，只要他知道我什么都没对他做，他肯定会回来的。哎呦，你现在跟他说，他不会恨你一辈子啊！我本来就不同意这门婚事，现在走了一了百了。他可是你的，我的什么呀？你也有女儿啊？我们家真真是什么身份呢？你好意思拿你女儿跟我女儿比？